这是我们家乡的特产脸谱。我这次带来是五虎上将，第一个是那个赵云送给了我的面试导演，然后这个马超是想送给孟非老师的。送你马超是因为我们就八零后以前打那个街机《三国志》里面那个马超，就跟你比较像。谢谢您这么夸奖我，来自西凉的马超马孟奇。然后这个张飞是送给这个林财神老师的，因为我经常在微博上看你掐架，对，长得也像。我觉得我长得像赵云啊，什么像张飞。黄老师送给他是黄忠本家，对，因为一个是本家，第二个黄忠劳苦功高，黄老师从第一期做到现在也是劳苦功高的。他第一期没来。我看的第一期，从我看。